充满幻想，总有一束光在遥远星空飞翔，好像翅膀，有力量在我的心中成长。站在山顶上，想飞向那个地方，能扶摇直上，在浩瀚宇宙翱翔，插上翅膀，能飞向那个有你的地方。子曰，最近好吗？过得怎么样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最近一直在反省我自己，我之前不该这么对你，我做得太过分了。哎，子曰，你听我把话说完。你把手放开，我不想听。如果你还把我当作是你哥哥的话，就一定要听我把话说完。你和魏红最近走得很近，这我都知道。我们俩之间有误会，所以他对我怀恨在心。我怕他利用你。我也知道你很烦我，但是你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别人利用我、设计我吧？你告诉我，樊书成和魏红是不是已经联手了？你担心他们两个联手，是因为你心里明白，你对他们都做了很过分的事情。魏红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我从来就没有亏待过他。这次实在是他狮子大开口。那樊书晨呢？他又做错了什么？如果没有别的事情，我先走了。子曰，听我把话说完。无论他们给你什么，我都装备给你。我不在乎你给我什么。你口口声声的说你在乎，你利用我去偷樊书晨剧本的时候，你有一秒钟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我知道我亏欠了你很多。但是他们对于我来说没有什么，但是我一想起你，我心里就疼。你说吧，要什么，我全给你。既然你不想回答我的问题，那我跟你没有什么好说的。怎么样，他们又对你做什么了？我没事儿。成功了吗？他太谨慎了，什么也没录到。没事儿。嗯，走吧。宁总，请您赏光出席颁奖典礼。好，我们见面聊。你们通知的怎么样了？对，越多媒体越好。你跟他们讲，到时候我会说出菲林的一个重量级爆料。对，越大阵仗越好。樊书晨，跟我斗，我这次把你们全部解决了，永绝后患。就算我是孤家寡人又怎么样？我用你的项目赢了你，等我拿到了奖，
我让你跟飞灵永无翻身之日。徐总，继续下去，飞灵撑不了多久的。这段时间离职的人多，项目也青黄不接。你们要好好稳定民心。徐总，如果咱们再拿不出经典案例的话，咱们就镇不住场子了，飞林就完了。总会有办法的。您真的关心我们的死活吗？为什么您能这么平静啊？香港已经开始了对老余的清算，你们知道吗？老余已经被收押，等着庭审了。什么？我真的很好奇，樊书臣究竟有什么魅力？他之前捅的娄子也不少，为什么总部对他一再网开一面？老余就算是之前错得离谱，这么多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总部对他反而却不如一个樊书臣。樊总向来光明磊落，从来都真心为了飞林好，身为领导能做到他这样的也是独一份了。我真应该多留他一阵子，好好看看这个怪胎是怎么做到的。可惜我也没那个机会了。香港总部对我处理天泉山项目的方式很不满，后面的连锁反应更是印证了我处理方式的错误。过不了多久，我的车辆就要到了。你也要走吧？总会有人帮你们渡过难关的。费林需要的是像樊总这样的人。也许只有像樊书臣这样的人才适合费林。你要是后悔的话，我随时可以放你走，因为这个事儿我一个人也可以。这次一定要一劳永逸，必须让我哥停止这样疯狂下去，这样是为他好。我这边好了，已经确认了，酒店那边颁奖典礼会场周围的房间我全都租下来了。我们也好了，设备、软件、操作人员、摆放人员都搞定了，那接下来就靠你们大家了。谢谢你们为我做的一切。你吃饱了撑的呀你？我脑子进水了。哎，我难得感谢一次，干嘛呀？你是不是被水龙头传染了？小陈总是我铁哥们，帮我搞定了邀请函，咱们这次只准成功，不准失败。今天的音响公司是费林的老朋友了。你啊，走，出发。你好，请请到。哦，我同事已经进去了，我都迟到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，这个表彰大会是在这儿是吧？啊，对。咱们是安排座位呢，还是随便坐呀？签到是吧？对，在这儿。麻烦了，让他们签吧。行，谢谢您啊，我先进去。客气客气，你好，这次多亏你们了。啊，李小姐，李小姐，李小姐。哎，你好。林子瑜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专门来问博曼庆功的，真是看错你了。这个是一会儿要放的音乐，
陆总您好，一刻钟后颁奖礼正式开始，您是第一个上台领奖致辞。好。罗总您好，有人让我把这个转交给你。你们不甘心都没用的，哥。如果不是你做的，那你现在急什么？你们不会有证据的，如果有证据的话，早就揭发我了，用得着等到现在吗？你敢不敢承认天泉山的剧本是你偷了樊书晨的？你说这都什么事儿？录音笔，这招是我交给魏红的，你以为我不会防着啊？老套。不可能有证据的。我被飞灵像丧家之犬一样的赶出来，我就学到了教训，做任何事情不要留下线索。吃一堑长一智，这个道理你不知道吗？林子月，你不就想知道答案吗？好，我现在就告诉你，就是我利用了你偷了樊书晨的剧本，拿到了天泉山的项目，又怎么样啊？你能拿我有什么办法吗？上台领奖的人不还是我呀？只有我才能留到最后，樊书晨永远是我的手下。上午好，我是骆宗良。首先，我要感谢协会给我这个荣誉。借这个机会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行业里数十载打拼的心得，以及行业内的一个重大的爆料。陆总，接着往下说呀，刚才才是你真正的得奖感言吧？我们都听见了，比你手上那份精彩一万倍。我们还得谢谢你，
自己请来这么多好朋友。樊总是无辜的，菲林是无辜的。各位，他们在污蔑我，他们在胡说八道，你别相信他们。菲林在污蔑我们。他们在污蔑我，他们在污蔑我，各位！子越，干得漂亮！你真是太了不起了，事情办这么顺利。哎，这下协会的负责人可是尴尬了。哪会啊，这么好一出戏，人家想看还看不了呢。哎，行了，哎，赶紧回去吧，咱们真正的获奖人樊书辰该领奖了。你们先过去吧。那我们先过去了啊。嗯。经过商议，这个奖项应该给樊书辰，请上台领奖。感谢组委会颁这个奖给我。但这个奖我不会拿，因为这个奖不属于我一个人。梦回天泉山这个项目其实还有一个作者，就是王维林老师。况且这个项目是属于菲林的，如果没有菲林公司从上到下各个部门的支持，也不会有这个项目的存在。虽然我离开菲林了，但是我依然感激菲林。如果没有菲林七年的栽培，不会有今天站在这儿的樊书辰。樊总，好样的！通过今天这件事情，我希望大家在工作中能够保持清醒。作为一个公关人，没有捷径可以走，在激烈的竞争中，应该拿出真正的实力，大家共同学习，共同进步。拦不住就别拦了，没事，出去吧啊！王队长，叫几个保安上来，待会儿要看着骆先生收拾东西啊。傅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收拾东西，我还没输呢。哎呀，今天正式签约了，明天开始我就可以正式启动注入外资的程序了。哎，对了。这说起来，我还得谢谢你啊！如果没有你那两个亿的项目，我不可能这么快就说服他们。你这是过河拆桥！我拆桥怎么了？啊？我对你，我用得着客气吗？你说说你啊，你怎么就混到这步田地了？敌人巴不得你死，朋友巴不得你死，连你的亲人也依旧是巴不得你死。你这个下场！真是众望所归呀！啊！记住这个人的长相啊，以后绝对不许踏入国漫大厦。知道了。啊，这么快就收拾完了？保险柜后面有暗格。他电脑里有隐形文件，博曼长期行贿受贿，利用公司信息谋取私利，证据都在。
密码是。安子，你白眼狼啊你啊！我送你出去，你怎么回来还咬我呀？福成，你搞清楚啊！我进博曼靠的是自己的能力成为人上人，而不是为了你那些见不得人的钱四处躲藏。0009，他所有的密码都是这个。戴总，耶，终于大功告成。祝我们四个人的聚会又重新开始了。咱们真不等林子雨啊？要不要我们帮你叫一下他？人多力量大。啊，不用了，让他去找罗宗良吧。他都这样了，他跟他还不断啊？你也是心大，这万一罗宗良把他给说动了呢？那你岂不是以后什么都不用做了，就每天等着啊找女朋友哄女朋友了？那是他哥哥，他的亲人。他为了我，为了菲林，跟自己最亲的人决裂，他肯定比我们想的要更加的痛苦。所以我给他时间，让他去消化，去和解，去原谅。不论他最后做出什么样的决定，我都会尊重他，因为这是他生命的一部分，而我爱他，我想跟他在一起，这也是我生命的一部分。所以啊，我得尽快地跟上他的步伐，他原谅我就原谅，虽然程度和方式不一样，但我也一定要去做。那要是原谅的结果是他为了他哥哥再次离开你呢？那我也准备好了。啊？准备好，再追他一次。不愧是老樊，还是那个樊书晨，还那么臭屁。哎，这感情生活啊，我看每个人都不容易。感情哪有容易的呀？你们三个，谁容易啊？冷暖自知嘛。不过走到今天，我的身边有你们的陪伴，我很知足了。来，我们来庆祝一下，在我们即将步入30岁之前，我们还依然相守的友情。敬，我们从来都没有变过的真心，一路有你们真好。敬，你们哭着喊着对我的操心，从今以后就由我来守护你们。敬，有你们在而变得不可怕的伤心，你们一路陪着我，我才能保持最初的勇气。友情万岁。哥，我是子瑜，你把门打开好吗？哥，你还记得你初二那年得了年级第二，妈妈问你为什么没有得年级第一吗？妈，看我考了年级第二呢。你怎么没考第一啊？第一是谁呀？你跟他差多少分？哎，妈！我告诉你，考第二一点意义都没有。这个世界上最有价值的只有第一名。你已经很厉害了，没拿到第一名不是你的错。哥，没有的第一不是你的错，在这个世界只为争第一的第一没有任何意义，也不会有任何力量的。无论你是谁，你在哪儿，你多好或者多坏，
我都会永远陪在你身边的。我们一起努力，过去的一切一切都可以弥补的。跟我回家吧。哎，看一眼怎么了？又不是考试。哦，抱歉抱歉，因为习惯防止你作弊了。怎么还拿老眼光看我呀？我现在可是……你现在可是游戏公司的老总，还不是小陈总开游戏公司把你给拉过去？你看看你嘚瑟那个样。哎，我现在是最热门游戏公司的公关老大兼最强游戏体验官，对我说话尊敬点啊！我现在分分钟流水过亿的大人物。大人物？有多大？来，我看看你有多大啊！来啊！让你嘚瑟，大肆流失没错，让你把我们抛下打你！我这边出去怪我了！都抓点紧啊！一组人都走了，这是石总离开以后要求咱办的第一件大事，二组绝对不能掉链子。郑总，你要的东西我给你拿过来了。你们怎么还接婚礼公关呀？又不是什么政商名流。他比政商名流还重要，他是石总的。这么久了，来来，东西在后备箱，搭把手，何总。我看你要是把樊总的好事给耽误了，怎么办？谁敢耽误我们 CEO 的好事？欢迎，你们请。哎，怎么你们两个在这迎宾啊？人手不够吗？快进去吧，石总等着急了，快走。好，走吧，走。石总，嗨。怎么才来呀？快开始了！来了，快快快快快，给我给我，走！谢谢石总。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参加我和葛一涵的分手派对。绚丽，你们搞什么呀？你们这什么意思呀？对呀，绚丽说的就是我想说的。大家都是我们的亲友，也都知道这些年我和绚丽吵吵闹闹，分分合合，终于我们不吵了，不闹了。我们突然发现，彼此之间就算不是爱情，也是一种更加深刻、更加坚定的羁绊。所以我和葛一涵决定好好分手，彼此成全，留下最美好的回忆。什么呀？没事儿啊。结婚不就是两个人决定在一起，所以召集大家广而告之。我和葛一涵也一样。我们决定永远在一起，以朋友的身份，但是我们一样的快乐，也想把这份快乐传递给大家，
所以今天的分手派对就这样诞生了。现在年轻人真是的。虽然我们决定放手，但并不是痛苦的选择，而是一种升华。真的，我们两个做了这个决定之后，心里都特别轻松，特别快乐，也特别的幸福。希望在这个人生新的起点时，大家能祝福我们。我祝福你们。好。干杯！干杯！一涵、真丽，你们俩刚才说的话让我特别感动。这年头，不在意别人的眼光，活出自己想要的样子。真是太勇敢，太给力了，给你们俩点10000个赞。昨天你不还说绚丽分个手还这么好大喜功，还这么作吗？怎么今儿就变卦了呢？行了行了，你们两个今天我这么开心，不许斗嘴啊。那行，那都在酒里了，干杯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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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也忙一天了，回去好好休息，明天啊你有新的案子。王总，你这当上 CEO 之后怎么还这么工作狂啊？石总，年底的红包行了，我已经不是你们的石总，但你在我们心里永远都是我们。好了，你坐这个位置啊，我再放心不过。带好他们，别给二组丢人啊。是，那我们走吧。走。这么抓紧时间啊？晚上不是要去你家包饺子吗？不能加班儿，所以现在得把邮件全部回复完毕才行。真乖。绚丽呢？还没换好衣服。我去看看她去吧。您好，这是给你们的一封信。信？谁会给我们写信啊？是绚丽的信。当你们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不在你们身边。并且决定要离开你们一段很长的时间。我亲爱的泱泱，你要帮我照看我的房子，在我去巴黎留学的这段日子，我的家就托付给你了。怎么可能啊，这把年纪去留学？那他要去多久啊？我以前跟生活较劲，跟自己较劲，最可怕的是我还跟爱情较劲，总想证明自己能够操纵爱。我已经得到应有的惩罚，但是我很幸运，一直都有你们陪在我的身边，教会我什么是爱，什么是勇气。因为有了你们，我才能几十年如一日任性自我地活成季绚丽。但是现在我不想再过以前那样的生活，我也不想再当以前的那个季绚丽。我发现你们都活得那么明白，那么洒脱，那么值得，我真羡慕。我也想找到我愿意为之奋不顾身的事业。当我认识到这一点的时候，我才醒悟，我总是想在别人身上证明我值得被爱。为什么我怎么努力都没有安全感，都还是空虚？安全感是自己给自己的，能够独立做出选择，知道自己要什么，想做什么，应该做什么，才会在人生这条路上越走越宽广，越走越敞亮。我终于要为自己重新出发一次了，可能这次还是会选错，也可能我会半途而废，哭着跑回来，但是我不后悔。我最亲爱的朋友们，谢谢你们对我的爱护，让我有勇气选择坚持自我。也许我还是会怕有一天风霜会染上我的黑发，但是我一定不会让风霜染进我的眼睛。虽然都说岁月不饶人，我们也不要轻易饶了岁月。他真的走了？也不跟我们说一声，好歹也让咱们送送他呀。如果我们去送的话，会舍不得走吧？因为是我们之中
最小女人，最沉迷于情情爱爱的，可结果却是最勇敢的，一个人放弃感情，去巴黎寻找自己。好，我决定，我再也不乱花钱了，我要存钱，圣诞节去巴黎看权力。那我元旦去，那我春节去。总之就是，不能让他一个人孤单地度过每一个节日。走吧。不过别说，还真有他的。今天可真是彻头彻尾的季羡丽风格，连咱们都骗。绚丽啊，总是会给我们点惊喜。小欢喜。儿子，以后你早点起，你看你起这么晚，哎呦，一会儿你再来不及吃饭，牙膏拿上。哎，一会儿啊，妈那饭都做好了，热豆浆也热好了，但是吃饭之前啊，你先喝点白开水，把你那肾洗洗，早上起来空腹喝杯白开水对身体好。那白开水我放蜂蜜了啊。绚丽说，幸亏我们一直在她身边，其实我又何尝不是。我在家早就被我妈宠坏，我还不自知。在公司什么事儿都有舒晨帮我兜着，我只负责闯祸就好，反正天塌不下来，我永远是那个人见人爱的史维聪。直到我发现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有可能会离开我，一直帮我承担责任的人原来早已身处荆棘之中，满身鲜血，却一声不吭地为了我浴血奋战。我才慢慢学会承担责任，学会长大。幸亏这一切都还不晚，我这辈子做什么事都三分钟热度，唯独这一件事，感谢上苍，我从来没有放弃过。再艰险的环境，再诱人的条件，我都没有动摇过找一个真心相爱的人结婚的决心。我要感谢我自己的坚持，让我终于找到了全世界我最喜欢的人。走啦，老板召见，想好招了吗？见招拆招呗。好新闻，亲自写稿啊，走吧。不写稿的李泱泱还是李泱泱吗？我一个人来到这个大城市，虽然吃了不少苦，但我还是充满感激。我在这里遇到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，找到梦想，实现梦想，给了我无限精彩的未来。我从来都不觉得自己缺少什么，倒是一直很感激，一路走来一直遇到真心对我好的人。无论在什么年纪、什么环境，只要我真心对人，都能得到最美好的回报。我要牢牢记住大家对我的好，把这些心意化成动力，当我遇到下一个需要的人时，传承下去。以后，我就要堂堂正正的在这个大城市安家落户了，如果有机会相遇，还请你们多多指教。我是环球杂志总编李泱泱。你们这几个策划案真的是太有脑洞了，真的是后生可畏。缘分真的太离奇了，他把我引到最不可能爱上的人面前，让我们在冥冥之中了解对方，又让我们针锋相对，不断分离。这是考验吗？而在重重压力跟考验之下，还是想要跟对方在一起，就是爱情吗？关于爱情，关于缘分，我真的不懂。
明明应该是人类最美的拥有，却还能让人这么心碎。我唯一知道的就是樊书晨，樊书晨他紧紧抓住我们之间的每一次机会，樊书晨他用尽所有的力气保护我，樊书晨他爱我，这就是我的爱情。开头很悲催，中间很悲惨，结尾差一点点就变悲剧。感谢樊书晨，风风雨雨起起落落，他从来都不曾放开过我的手，让我更有勇气面对无数可能的未来。我从小的梦想就是当超级英雄，拯救地球。长大了才发现，拯救地球遥远了一点，但是拯救身边的人，我还是能做到的。只要是跟朋友们在一起，我就是无所不能的樊书晨。我一直以为，凡事争第一，带领大家走向胜利，就是我一生的使命。直到我被胜利蒙蔽，阻挡了自己的眼界，尝到败北的滋味，我才逐渐发现，胜利最重要的不是战胜哪个人，而是应该维护内心的信仰去做的选择。只有当我们不怕输赢，都要勇往直前的时候，我们才会成为真正的赢家，而不是生活的奴隶。现在比起做超级英雄，我更喜欢做我自己，一个帅气的经历了沧桑却不让沧桑刻上心间的年轻人。兄弟们，趁年轻不怕输的时候，为自己奋力一搏吧，不要为了别人而去熄灭自己心中的火焰，痛快地为自己、为梦想、为爱活出来。这可是我们一人只有一次的人生啊！与其踌躇，不如尽情吧。相信我自己，我的时代，我